接下来，我们就将颤音运用到优美的乐曲当中去，一起来看第一首乐曲《映山红》。好，大家一起看一下谱子。我们看到谱子当中出现了我们前几次课程当中提到的几个技法，第一个出现的就是我们的装饰性短刮奏，再听一次。啊，听到这个刮奏，好，这个刮奏我们之前说了，不要太长啊，当然也不用刻意的去数它，差不多呢5到6个音的长度啊，是恰到好处的，正好修饰我们的旋律。这是第一点，第二点呢，在这儿当中运用的时候，我们注意它是不占拍子的，也就是说我们数拍子的时候，必须从出来这个咪的第一个音开始打拍子，那么也就是说，咪咪咪哆来咪，第一个咪出来，正好是我们的拍子的第一个落音。而不要把我们的刮奏数进去，所以我们刮奏刮在前面，等到出音的时候才开始数拍子。好，这是一个要注意的，特别是在进行当中，拉哆来哆，啊，也就是说数拍子都是从我们的音开始数，刮奏都要放到音之前进入，啊，这是一点。好，第二点呢，我们看到了一个以前出现过的节奏型，就是连线。这个我们在《笑傲江湖》啊，还有其他一些曲子当中已经出现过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啊，听起来可能想象不出它的节奏型，看到谱子我们就知道了，它是两个咪之间带了一根连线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咪咪咪哆来咪。如果不带连线的效果是咪咪咪哆来咪咪，好，加了连线以后，也就是第二个音不再发音了，但是它的时值、它的长度一定要保持。咪咪咪哆来咪，拉哆啊，这个拍子一定要准确，所以心里要知道这个音是存在的。第二个节奏型，我们看一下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我们数到第七小节，出现一个这样的节奏。好，那也就是说，我们之前更多的都是一拍两个音，一拍一个音，这个时候一拍三个音。那么看一下如何分配这一拍三个音。我们看到这一拍三个音，下面前两个音是两道线。啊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在简谱当中，下面加的线越多，速度越快。那如果一拍两个音，我们是在一拍里平分这两个音。现在一拍三个音了，我们就要发现我们下面加了两道线的这两个音要挤在前半拍里出现。于是我们的拍子变成了 re do la，啊 re do la。好，也就下面加了两道线的这两个音要快速的出现。啊，然后和后面这个拉共同构成一拍，加起来就是拉咪瑞哆拉嗦。好，今后如果出现这道小的横线加在后面两个音上，啊，比如说我们后面也有这个哆咪嗦拉哆拉哆，这就跟前面正相反，小横线呢加在后两个音上了，咪嗦拉哆。前面是 re do la so，这里是 mi so la do，好，所以大家看到拍子就一目了然了啊。所以这个节奏呢，因为之前还没怎么太出现过，在这儿呢做一个讲解啊。最后呢，就是看一下我们这节课的重点，颤音的运用了。颤音呢，一般情况下，我们会发现。它一般是夹在大指音或者食指音或者小撮、大撮这样的技法上面，很少会用颤音来修饰我们的中指啊，这点大家记住就行了啊。所以因为谱子上都会标出来。那么在这有一点呢，提醒大家就是，初学的时候我的颤音运用的不是很熟练的时候，尽量挑选特别长的音进行颤音练习，特别短的音呢就别手忙脚乱地加进来了啊。那么右手呢容易节奏不准确啊，左手还容易夹得不均匀，所以尽量挑选，比如说一拍或者两拍的音进行颤音，其他的先放弃一下。等到我颤得非常游刃有余了，你再逐一的把所有标了的很短的音的颤音也再把它加入进来啊，那个时候你会比较从容一些了。所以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先走一遍，把特别长的音我们加进去我们这节课的颤音啊，一起来听。
叉，可以叉，这个很长，这些先放弃，这个可以叉，这些别叉，这个可以练，这个可以练，吸力还要拍子啊，不要忘了拍子。长的都可以叉，这个可以叉，这个可以叉，这个也可以，这个可以，这些都把长音加上啊，好，注意我刚才提醒大家的，长音一旦开始，一定要持续到这个余音结束为止，不要戛然而止。好，这是第一步啊，我们先说了，一定要把颤音加在比较长的音上，致使自己节奏也准确，颤音也比较从容。好，当我们比较熟练的运用了，我们看一下，把一些短的、长的颤音都加进去，再听一遍。啊，这听起来丰富多了，好听多了。不要小看我们的颤音。